下面我讲这些东西，如果家长不忌口的话，小孩子的咳嗽就会反反复复，甚至会更加严重。它是经常反复的各种支原体，然后肺炎咳嗽，他只要一上学到幼儿园2天，他可能就要开始咳嗽发烧了。因为他出汗出得多，他毛孔是张开的，风一吹他就会咳嗽。反正就非常容易出汗。像这个孩子一样，咳嗽老是反反复复，千言难愈，除了用药不对症之外，家长没有注意小孩子的饮食，没有忌口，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。其实从我们中医看来，久咳分为2种，第一种就是风咳，也称为汗咳，像这种咳嗽就是这种情况的小朋友出汗会比较多。刚刚这个小朋友就属于一个典型的风咳的症状。属于风咳这种症型的小朋友，以下这种食物是绝对禁忌的：牛奶、水果、海鲜。如果家长忌口忌得好的话，我再给大家提供一个小妙招，用丁香、党参、茯苓、山药去炖粥喝，可以恢复小孩子的一个阳气，可以把这个汗给止住，这个咳嗽自然而然就消失了。第二种情况就是痰湿咳嗽，痰湿咳嗽主要是痰多，一咳嗽痰就哗啦哗啦的响。对于这种情况，我们一定要禁忌的饮食就是牛奶、水果、糖和零食。痰湿咳嗽，我也给大家准备一个小方子，可以用山楂、麦芽、茯苓、山药去炖粥喝，